今天我们给你们介绍的就是这种零循环超容电池啊。排线的话是全新原理循环排线，然后焊接的是高容的电芯，这种就是直接成品来的啊。我打开一个14 Pro 的给你们看一下，这种它有什么好处呢？对吧？手机满血复活。给你们看一下，就这种的话，就比拆机的要漂亮的太多了啊。然后这条排线的话是原装，全新原理循环排线啊，没有说动过座子啊，乱七八糟的啊，全新原理循环排线。然后它的外观也很漂亮，手机你换上去就直接用成品。然后维修同行去购买的情况下的话，那为什么要去选择这种呢？因为你买零牌自己去焊接的情况下，其实无论你再怎么去焊啊，就是可能会说的不太好听，就是说工厂它的焊接的肯定会比一些就是好看一点啊，就它的这个焊接工艺，你看平整吧，很漂亮的啊。然后电池胶也是带的，有需要的放心大胆去拍。